继续这一章，前面把经文文字我们看过，现在呢就看里面的意思。圣人啊，刚才讲过了，他是通达大道的，也就是证到自己的真如本性，然后啊由这个本性发出这个作用，教化这个天下人。他的教化千变万化，因机施教，这都是圣人啊。那么这个下面孔子讲，吾不得而见之矣，我见不到了。见不到这个问题啊，你要仔细研究起来了。孔子那个时候没有见到圣人，但是古时候圣人呢，孔子不知道吗？而且还是久矣吾不复梦见周公，可见呢他还在梦中还见到周公呢。周公当然是圣人了，周公以前呢这个尧舜禹汤啊就是圣人呢。在这讲吾不得而见之，什么呢？根据后面讲要里面，在303页后边的第三行，倒数第三行，他说：“圣人者，和平书的集解，和平书就是和宴，他的集解里面说了。”即事无明怨也。他讲法，孔子讲这句话是即就是这个即本来是疾病啊，是疾病。在这里讲这个当忧字讲，忧处着在当时，在孔子那个时候没有明君呐。明君为什么叫圣人呢？圣人讲道德方面他是明心见性的，正到本性了，而且这可以，那么在教育方面呢，能够对一切人呢因机施教。但是呢在政治方面他一定是在位的人，在位是最高的是天子，其次呢是诸侯，这都是在位啊。那么天子尧舜禹汤那就是天子了，周家周文王，往往在周武王还没有发咒的时候，文王还是西边的一个
小国家的一个国君呢，嗯，他虽然是国君是诸侯，可是也是圣人呢。所以说在位的啊，天子国君，有圣人之德，又有天子国君的这个政治地位，这叫做圣人。那么按照何晏集解的解释，前面讲过了，孔子当时候圣人没看到，古时候圣人他当然知道看到了，知道就是看到了。那么因此按照何晏集解的解释啊，孔子这句话的意思啊，就是感慨的啊，在当时没有明君，春秋时代虽然还有周天子，但是周天子已经很衰了，连一个大国诸侯都比不上啊，这是当时谈不上是明君。在那个时候，各国的这个每一个国家都是乱得很，所以照何晏解释啊，是即是无明君也。但是这个解释呢，黄侃、朱子他都没有采用，他们认为这个讲法不对。但是陈树德的《论语纪实》认为啊，还是何晏集解的呀讲的比较好。那么后来我们老师学了老人认为这章经啊，这句话照何晏集解的呀啊，是在其比较其他的各诸啊都要好，所以我们就采用这章的这种的讲法。得见君子者是可以，这个君子真正是个君子啊也就不错啊。问题是各位可以看看，在这个《论语纪实》里面303页最后这一行，根据家语的辩证，家语是孔子家语了，那里辩证那一边讲，孔子称呼郑国的子产是民众的惠主，有恩惠的人。这个晏子，齐国的晏子，对于君主他是个忠臣。孔子对于这两位啊，都把他当作兄长来恭敬他，这个都可以称为君子啊。所以孔子讲啊，圣人当时见不到，能够见到君子也就是不错了啊。这章是这样讲的，后面这一段，善人无不得而见之矣。
善人也没有见到，善人没见到，这个比照前面的讲法了，善人，也只是在位的人呐，在孔子那个时候，能够成为一个善人也不错了，因为这个善人就指的是对于一切民众啊，做的事情都有利于民众，绝不损害民众的，这叫善人。善人，这个善字啊，并不是说你做了一桩善事情就算是善人了。做一桩善事情，那只是善事啊，不能成为善人呐。善人是什么呢？不论是小的善事，大的善事，一直在那里做。就拿这个小的善事来讲，无论什么小的善事啊，人家看见这个微不足道的小善事啊，你不要认为它微不足道。有能力的、有财富的，可以救济那些贫穷的人；没有财富的，你可以出力气。你没有大力气，你呀，每天呢，在你家里的这个家门口附近，替自己家门口扫扫地，然后把邻居你这个同一个巷子里面或者是同一个街道里面这个路上这个地你把它扫一扫，你今天也扫地，明天也扫地，天天这样扫，既小就成大，小善事就成为大善事情，既善事就成为善人。什么事情呢？就是要继续不断的来做啊，才成为一个善人呢。所以孔子在这里讲，善人无不得而见之呀，像这样的善人，这些指当时候那些各国的国君能够继续的每一桩的这个政治上的事情啊，都是对老百姓有好处，这都是善事情。经常不断地在那里做些善事情，这在孔子讲无不得而见之矣，没有见到。但是退一步说，这样的善人见不到啊，得见有恒者是可以，能够见到有恒心的人就好。什么叫有恒心？凡是有恒心呐，事情才能做得成功啊。就拿善事来讲，善事叫积善呐，善要在这个累积起来呀、
那么这叫积善，就要有恒心在那里，天天在那里做。有恒心做善事情的话，做的有成就了，就能成为善人。但是在做有恒心做的善事情的时候啊，有做不到的，做不到的就有障碍。这障碍在哪里呢？无而为有，虚而为因，有而为态。这是啊，恒心的一种障碍。这个王子到屋子讲啊，没有的事情他偏偏一说有，虚呢，不能说完全没有，但是很虚的，虚跟影是相对的。比如说某人他读书读得很少，他偏偏说是啊，书读得很多，满腹经纶，满腹经纶就是影啊。其实他过去学跟我讲，他不过斗大的一个字啊，认识两三个字而已，这就是虚啊。认识斗大的那一个字啊，认识两三个字啊，他评说是满腹经纶，这就是虚而为盈。有而为态，有是少，态是多，以少为多，这个难乎有恒的。这样的人呢，他，你说他恒心，他在那里就凭他说无而为有，以虚而为盈呐，有而为态，这就是不诚实、不谦虚。这个求学修道不老实，恒心做善事情呢，那就难了，难乎有恒意啊。我们念佛的人，修道的人，念佛啊，为什么念着念着这个念头就跑走了呢？不踏实，这个心呢，就到处攀援去了，攀援攀的那些虚而不实的事情，这个无而为有的事情。比如说佛家讲这个神通有实在的神通啊，必须有了定功，得到三昧，就是定啊，因定功才有神通。没有定功而讲上求神通啊，这就是无而为有。欲求不但求不到，求的结果就是堕了魔了，很危险的。佛菩萨头顶上都有光，背后有光泉，那我们众生也有啊，我们任何人都有啊，为什么现在看不到啊？
就是自己这个自私自利的心态中了，啊，把这个本有的光啊，把它掩盖起来了。所以了解这个道理啊，对于那些这个一般人所讲的啊，某人就放光了，啊，祖师啊念佛，念一句佛，啊，那个放一道光，我们就不要求光，但求自己是不是老老实实在念佛。功道自然成，那祖师念佛方广，他有念佛的功夫在哪里？不在根本上讲究功夫，只追求那个表现出来那个那个光这一类的，那神通那一类的。那是舍本逐末，是错误了。这个无而为有，虚而为应，有而为态呀，都是舍本逐末的呀。舍本逐末就是啊，恒心就没有了。这个恒心是在讲做善事情，有一件善事情天天在做，久而久之有恒心在做，就变成大善，有大善就变成善人，有了这几句话，无而为有这几句话，就障碍了有恒心了，所以难乎有恒疑。孔子圣人讲的话呀，每一句话都是教导我们呢，怎么样的来追求自己本有的智慧，来这个证到自己的本性，处处就是来指点呢，这个一步一步的讲，圣人讲善人，圣人不得见到得见君子，君子是怎么个先做君子，君子做圆满了，然后就成为圣人。善人见不到能够有恒心的去做善事，这就是孔夫子告诉我们的。你要学圣人呢，先学君子；学善人呢，成为善人呢，先要有恒心的去做善，特别在这里指出来，妨碍有恒心的就是下面那几句话：无而为有，虚而为应，有而为态。在孔子那时候指出来，在今日之下，有这三句话的人呢，非常普遍。我们根据圣人的话，要自我警惕了，处处在行为上指点我们。这是孔夫子的讲的这个学术啊，他的最好的最有实用的话，就是这方面，从浅处，从事实方面来指点我们，一步一步的往，只要我们老老实实的根据圣人的话去做的话，我们就受用无穷。
就能够明心见性。这张书后面呢，在304页有学宫讲义，讲义里面呢，那个这一篇呢，各位自己看了，我就不用讲了。这里面的要义刚才都说过了。现在看的305页，子钓而不刚，怡不涉俗。钓是钓鱼，那个蛇呢，蛇在天上飞的那个鸟，这是记在《论语》的人，记在孔子这两桩事情，一是钓鱼，一是射鸟。那孔子为什么钓鱼，为什么射鸟啊？古人注解有两种讲法，一个孔子在这个少年的时候啊，家里很贫穷啊，为了啊奉养啊母亲，那么就有时候啊要去钓鱼，要涉俗，要射鸟。一种叫法呢，古时候不但孔子啊，比如说在祭祀的时候，祭祀祖先，从街上买回来那个兽类，不算贵重，必须自己呀、啊、从山上捕回来这个鸟兽啊，来供作祭祀的这个祭品，这才是啊珍贵，尽到啊这个尊敬祖先的一种啊一种孝道了。所以孔子呢，为了祭祀，要钓鱼，要射鸟，这是一个讲法。另外有一种讲法呢，引用古时候，古时候啊，这个有一种版本子啊，开头讲啊，子下面有个曰字，子曰，用子曰来就是孔夫子讲的，跟这个子钓而不刚这是大不相同。子钓而不刚，亦不涉俗啊，是他弟子记载这张经书，是孔夫子啊钓而不刚，亦不涉俗，加上子曰这两个字啊，是孔子讲的。孔子讲的是教导别人钓鱼啊不要用刚，射鸟不要射俗鸟。那这个有根据的话，照这样讲法更好。那么这个古时候注解啊，考据有这个意思。现在我们就看钓而不刚，
钓是钓鱼啊，嗯，不缸是什么呢？缸古时候啊，那这个普通是钓是用一个杆子，钓竿，钓竿呢用一个很细的这个钓鱼的那个绳子啊，绳子下面用一个饵，啊，引诱这个鱼的，用一根绳子，一个钓竿，那钓起来不过是一条鱼而已啊，不多啊。缸不同，缸是一个大绳子，做缸，嗯，这个大绳子啊，下面这个系着很多小的这个很细的小的绳子，这个大绳子拉开了很长，在那个水或者是河里面或者是那个塘池塘里面。啊，这个两头一个缸一拿开来，这个系满那个小的绳子，小的绳子下面那个饵很多，一个绳子有一个饵，好多绳子，钓起鱼钓多少啊？在这讲钓而不缸。只用一个钓竿，不用那个缸。那个鱼上钩的那个鱼不多啊。相反，你用缸来钓这个鱼，那一缸捞起来多少鱼啊？用缸的话，就算是来祭祀祖先的话，也用不着那么多鱼嘛，这就伤害了自己的人心呐，仁慈之心就伤害了。衣不涉俗，对，衣是什么呢？这个。古时有那个弹珠子，对，用弹珠子用一个绳子啊系在这个弹珠上面，射了个鸟，射到这个鸟之后啊，嗯，箭头啊这个中了这个鸟啊那个绳子啊，自然就松开了，解开来了。鸟射中了，鸟就落下来了。俗是什么呢？俗是鸟啊，到了个巢里面了，在巢里面呢，这个休息了。衣不涉俗啊，只能射在空中飞的鸟，射飞鸟啊，嗯，那这个射得中射不中会有问题啊，这个那个鸟在巢里面休息的话，一射准是射中了。这个意思就是说，射飞鸟这个机遇啊很少，那个飞鸟啊能够逃命还逃得掉，那个在巢里面休息的这个鸟啊，要飞的一射就射中了，等于那一个人呢，
他有逃命的能力，你问他是，他没有逃命的能力了，这种人呢很可怜，是个弱者呀，是弱势的人呐。嗯，你这个射鸟的人，就找这个弱势的、没有逃命的能力的人呢，这个鸟啊，把它射中了，这个也是，忧伤自己的人心呐。俗鸟，古人注解说是啊，鸟是白天在外面飞，到夜间里面呢，就是到鸟里面到巢里面休息了。嗯，不是说是不是这种鸟？但是我们老师啊，认为这个解释啊，这个不很妥当。为什么呢？那个鸟把它这个巢啊，都是建筑在那个树里，树上，树是。不是单独的一棵树啊，山里面这个树林的树很多啊。鸟如果到夜间到巢里面休息的话，那夜间那个很多树，一片黑暗的，你怎么找的？哪个是鸟巢啊？看不见呐。这个鸟巢不是夜间的鸟。这个鸟不是夜间的归巢了，而是在白天的这个鸟。那白天为什么这个鸟到巢里面呢？会很多啊，那个鸟啊，要在外面，白天在外面呢，找了很多食物。回到巢里面呢，喂它的小鸟。那个小鸟刚生下来呀、啊，在巢里面呢，等待它的母亲在外面找这些这个吃的东西来喂它。所以白天这个母鸟从外面找回来食物。就在白天回到巢里喂它的小鸟啊，这就是白天也有这个鸟归巢的事情啊。在这个情况之下，才可看得出来鸟巢啊。如果夜间哪怎么看得出来呢？所以学宫啊，认为是俗，是白天的。白天那个鸟，这个母鸟啊，找回来食物，回到鸟巢里面喂它的小鸟。在这个状况之下，你这个猎人呐、啊，射鸟啊，飞鸟你觉得不好射中，专门就找那个在那个母鸟。回巢喂它小鸟的时候，把那个母鸟把它射到，于心何忍呢、啊？是这样讲啊。那么在这里《论语》讲的这种本子，《论语》讲“子钓而不刚，亦不涉足”，是孔子门人、孔子弟子记载孔子啊。为了祭祀的时候，免不了要钓鱼，要射鸟。钓鱼呢，他只用一个杆钓一个鱼就可以了，钓一条鱼出来就好。射鸟啊，射空中的飞鸟，在巢中那个母鸟喂小鸟的那个，那孔子不会射它。
舍而获就是忧伤慈悲，这是这种讲法。如果按照有一种古本字有子曰，那就更好讲了。子曰就孔子讲的这两句话，他叫人家不要这样，那就证明孔子自己没有钓鱼也没有射鸟，那这个意思更好。有子曰这两字也是有根据的。根据在这个学宫讲义后面就讲，学宫讲义啊，那么这个307页最后那一行，最后一行下面最下面那一句说，犹如鱼篮，鱼篮是太平鱼篮呢，啊，宋朝出的书啊，鱼篮上述《论语》，在太平鱼篮上面讲到《论语》上，这一章上面提着有子曰这两个字。那么学宫就讲了，国有所居啊，国让这里有所根据，省境隔腾啊，隔腾是什么呢？古人照着这个《论语》这一章所记载，只钓而不纲，没有约字。那古人注解孔子怎么样？为什么要钓鱼？为什么要射鸟？或者是家贫呐、啊，供养的这个他这个这个进这个孝道啦，或者是祭祀用的啦，这个都是隔腾啊，把它解释为孔子自己钓鱼射鸟，这是隔腾啊，这些解释都是隔腾啊，扯不清啊。有子曰这两字，那就好了，省事多了，证明孔夫子自己没有钓鱼，也没有射鸟。我们学这一章经书，一体万用，拿钓鱼、拿射鸟这两桩事情。钓鱼啊，为了祭祀这个祖先，这世界哪个民族都有的了。你比如说在台湾，那个原住民他有打猎，他打猎干什么？打猎他是要祭祀的，祭他的祖先的。不是天子，天猎，天猎也是啊，每方要大的祭祀啊。也要在天上这个，来捕捉这个鸟兽。孔夫子讲这两句话，就是叫人家，不要伤害了慈悲心。最重要的这一点。钓鱼这个射鸟，包括一些打猎所得的那个野兽，出于不得已为祭祀而用，但是不能够滥杀，不能够滥捕。这还是叫我们修养慈悲心呢、啊。一个修道的人慈悲心非常重要啊。再翻到308页，子曰，盖由不知而作之者，我无是也，多闻则其善者而从之，多见而知之，知之此也。孔子说了，盖有不知而作之者，
该这个字是活动语气。哦，时间到了哈，那这一章就是留在下次讲了。